兄弟们，各位叔叔大爷，今天下午渔营捕鱼又要开始了，赶快下去捕鱼。上船，上船，上船！哇，可以！哇，东哥那边啊，快快快逮！快逮，快逮！哇，漂亮！好的。在二爷这边，这又上来一条，哇，棒棒的！看那边，那边又来货了！哇，上船了，漂亮！小巨物一条，鱼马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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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来了！快快，老表上！哇，小巨物一条，棒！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快快快！好的，可以。马上要上鱼，马上上鱼！来了来了，快！你看杆子下面，就在杆子下面。哇，这鱼不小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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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表给力。哎，你拐子！哎呦，大鱼出来了！哎呀哎呀，快快快！我没去。哎呀，可以！够了！快快，上来了大鱼！就在前面水面上啊！我看一下啊，看一下。哇，硬啊，硬硬硬！上来吧！哇，巨物！巨货，巨货，巨货啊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看看在船头那条货，现在还在船头，在鹰后面啊，这些货不错，小巨物一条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哇，哇，可以，非常漂亮，非常漂亮啊！非常漂亮，非常漂亮，可以，非常可以，非常可以。哇，远方又上鱼粮，看看，哇，可以，鱼在往那边赶，哎呦，那边是不是有货了？看看，哎，哎，果然有货，快快快快！哇，3只鱼在抓那条鱼。来吧！不能丢，不能丢，不能丢啊！小巨物那么多鱼，已经抓上来，抓上来，抓上来！鱼多就能抓上来啊！上来了！哎呦嘿呀嘿呀嘿！上来了，上来了！哎呀，那只鱼还咬了呀！哎呀，都掉仓里了。取货，取货！哎，东哥这边看有没有货？哎，上来了，小巨物一条。哎，老表那是不是又上鱼了？看看，哎呀，真上鱼，老表厉害啊！哎呀，看二爷那边的，哇，小巨物一条。
终于出现了！哎，那俺小能逮到了。舀子放舀子里，放舀子里。小的能逮到了。哎呀，可以可以。又上了吗？看看。哇哇哇哇！巨物啊！他这什么小能逮住？有鱼有鱼有鱼！搞起来搞起来搞起来！好的。好！呀，白条鱼，白条鱼，可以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哇，可以。漂亮。使劲呐！通过又来鱼了。哇！哇，小巨物，可以。哎呀！大爷是不是正在？哎呀，跳上来了，可以哦！哇，前面又来货了，看看，哇，漂亮，进了，进船上了，可以。看这边，哇，来了，看看这边。上来了！哎呦，好样的，漂亮！这边有了，有巨物啊！看看这只巨物，哇，真的不错！巨物一条，撂锚停船收音。把鱼鹰收到船上晾晾羽毛。收鹰之前又上了一条鱼啊，我们把它抓来吧，在这个位置。上来！好的，收鹰之前又抓了一条。哇，小巨物，你看看，2条。3条，4条，看多少鱼！哇，看阿姨那边的小巨物一条接着一条的，哇，可以。还有大板鲫，不知道大板鲫，可以。你看，都是小巨物、大巨物。你看，条小巨物。哇！你看看，满满一筐，至少100斤以上。可以。反正要那个劲儿。哎呀，这条也可以。我都给你照个拍照的嘛。又来一条。哟，不错。漂亮。
看看这一筐，再让老李目测100斤以上。我试过能给他拍照的，我个满满的哦，待会儿上这个秤看一下。下午的战况150，看，哇，沉重啊！哇，150啊，大货！36，今天是186，一共186啊。好的，太阳要下山了，我们今天就结束了，回家做饭。